我们的天使来家这个嘉宾呢应该是我所有嘉宾之中我认识他最早的一位。我不是在娱乐圈识他的，我在学校识他。这位朋友呢曾经跟我校长这位朋友呢曾经跟我在同一个唱片公司里面度过了很多开心的岁月，我们都在舞台上合作过很多次，我们是那种只需要一个电话无论我们多远都飞来帮对方走，希望我将靠来的一只歌送给他，而一阵他出来的时候希望大家给今晚全场最热烈的掌声。